本女星沙姆子与美国大联盟日籍投手达比修有离婚后，单身独自抚养两位儿子。随后结识日本企业家前泽有作。公开恋情后的沙姆子时常在社群网站上秀恩爱，还曾秀过私人飞机带儿子参观机长室，花大钱办生日趴，开心炫富。近日，日媒报道，原先传出将要结婚的两人在协商后决定分手，恋情不到一年半就告吹。